一觉醒来，我穿越到了10年后，第二天就是我的婚礼。爱我如命的新郎是霸凌了我高中3年的人渣。宁宁，明天就要举办婚礼了，你紧张吗？一想到以后能永远和你在一起了，我就激动得睡不着。微信发来一条消息，备注是程锦，那个霸凌了我高中3年的人渣。我果断地拉黑了他。可随后，电话、短信、QQ， 无数的信息如雪花般飞来。宁宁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不接我消息？是不是老公说错话了？老公给宁宁道歉，宁宁别生气好吗？今天发生了什么不开心的事情吗？有什么都可以跟我说，但是别不理我好吗？求求你接一下电话，别让我担心好吗？每一句都极尽卑微讨好，仿佛我是他捧在心尖上的一缕易碎的月光。可我明明记得，就是他亲手毁掉了我的人生。1个星期前，我被程锦带人堵在了教室里，他坐在椅子上，漫不经心地抽着烟，居高临下地望着我，而我哭着护住自己裸露的身体，央求他们不要再拍了。婊子！程锦的妹妹程瑜一个巴掌落在我脸上。装什么装？你不是最喜欢被人看了吗？大大方方露出来，让大家看个够啊！有人笑着应和他，他以为自己是天仙呢。谁会想看这种贱货的身体啊？说着，他咳出一口浓痰，不偏不倚地吐到了我的背上。我绝望地忍受着他们的嘲笑和谩骂。程锦似笑非笑地俯视着我的狼狈，指尖轻轻一点，烟灰尽数落在我身上。求求你，把准考证还给我吧！我卑微地匍匐在他脚底下，极尽讨好求饶。明明离高考只有1步之遥，明明只要考完试就能远远地逃离这个地方，逃离这3年的噩梦。可我没想到，程锦会提前1天让人偷走我的准考证。想要回准考证？可以呀。他漫不经心地说着，嘴角扬起一抹极淡的笑意。只是那笑意丝毫未达眼底，漆黑的瞳孔中唯有一片薄凉。他轻轻勾了勾手指，立马有人端来一杯沸水。只要你一口气把这杯水喝完，我就把准考证还给你，怎么样？那水还腾腾地冒着热气，一口气喝下去，恐怕我的嗓子就要废了。但和他们平时对付我的手段相比，这还算是比较轻松的。我甚至有些松了口气，颤抖着伸手接过那杯水。但下一秒，我的动作顿住了。杯子里不仅有沸水，底部更是密密麻麻地散着碎玻璃片。这一杯足以要了我的命。察觉到我的迟疑，程锦嘲弄地笑道：“喝呀，怎么不喝？”他伸出修长的腿，重重地朝着我的手腕踢来。咔嚓！我似乎能听见骨骼发出碎裂的哀鸣。与此同时，水杯也从我手中掉落，沸水和碎玻璃飞溅，我的身上立刻被烫出一大片红痕。我克制不住的惊叫出声，但下一秒立刻紧紧咬住了嘴唇。按照以往的经验，我越是惨叫，只会越发引起程锦的施虐欲。我低下头，继续麻木地说着求饶的话：“求求你了，把准考证还给我吧。”我的麻木似乎使程锦感觉到无趣，他眉宇间凝起一丝暴戾。想要准考证是吧？好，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赤裸着身体绕教室狗爬1圈，我就还给你。我浑身克制不住的颤抖，望向程锦的目光满是痛苦和绝望，而他嘴角的笑意却一点点加深。最终，我还是屈服了。可当我抛下了所有尊严，完成了他的要求时，程锦却笑得腰得直不起来。让你爬就爬，真是条好狗。只不过你的准考证早就被我撕碎，扔下水道里了。想要的话，自己去掏吧。所有人笑成一团，其中不乏有拿手机记录下全过程的人。这视频我可得好好珍藏，心情不好的时候拿出来回味一下。给我也传一份，哈哈哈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有人学狗学得这么像。你说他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癖好啊？最终我还是错过了高考。我家境贫穷，根本掏不出复读的钱。绝望之下，我选择了放弃学业，找了一份能补贴家用的工作。明天本应是我上工的日子，但一觉醒来，我却发现自己穿越到了10年后，并且程锦居然成了我的未婚夫，而且看他给我发的种种肉麻短信，似乎还是情根深种，非我不可的那种。我实在无法想象这10年里究竟发生了什么。我怎么可能会跟程锦在一起？回过神来，我点进了程锦的朋友圈，里面要么是以男友视角拍摄的我的照片，要么就是我们俩的合照。照片中，他满心满眼都是我却只觉得一阵心梗。真的是那个程锦，不是同名同姓的其他人。所以这些年，我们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想拉一个人来问，但我既没有亲人，中学时托程锦的福也交不到朋友，一时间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最后只能打开浏览器，搜一搜这10年间社会上发生了什么大事。半小时后，我耳边忽然传来了敲门声。正起身打算看看是谁的时候，一道带着浓浓祈求的声音响起：“宁宁，是我，你给我开个门好吗？”是程锦的声音。我永远不会认错那给我带来无尽噩梦的声音。仅只是听到那声音，我就宛若被毒蛇缠身，浑身泛起鸡皮疙瘩，甚至克制不住的发抖，四肢百骸都在密密麻麻泛起疼痛感，连呼吸似乎也被扼住了。我犹如置身深海，被绝望裹挟，将要坠入无限的黑暗之中。
见我许久没有反应，程锦的声音更慌乱了。宁宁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让我进来，我们当面说好吗？是不是婚礼的事情给你太大的压力了？没事，我们可以延迟几个月。我深吸了好几口气，逼自己鼓起勇气。过了不知多久，终于从喉咙深处找回一点属于自己的声音。滚！程锦，我们结束了，让我和他在一起，我宁愿直接死掉。程锦在我家守了1天1夜才离开，几乎是他前脚刚走，后脚程宇就发来了信息：嫂子，你跟我哥吵架了。我这才发现，原来程宇也在我的好友列表里。我没有急着回复他，而是翻起了我们的聊天记录。10年后的我和程宇似乎是闺蜜关系，非常塑料的那种。程宇表面管我叫嫂子，内心却觉得我配不上他哥，于是言语中总是带着刺，对我的家世、学历、外貌进行打压，而我则单纯把她当一个不懂事的妹妹，每次被嘲讽了都当没事人一样，一笑而过。这种默认般的纵容便使得程宇越发变本加厉。果然，见我没回复，程宇又发了一串消息过来：嫂子，真不是我说你，你都这么大年纪了，放外面就是没人要的老女人，脾气又带，学历也差，除了我哥，还有哪个瞎了眼的要你？我哥肯娶你，你都得烧香拜佛了，你怎么好意思跟他吵架？别怪我没提醒啊！最近我们公司可是又新来了一批实习生，个个都是嫩的能掐出水的小姑娘，你要不好好把握住，我哥迟早被人抢了去。我漠然地将程宇的话看了许多遍。10年前，他就很喜欢从各方面贬低我，不过当时他的语气可没这么客气，丑逼、肥猪、母狗、贱货，怎么脏就怎么来。相比那时候，程宇现在的态度算得上是非常好了。而这样的转变，自然是因为程锦。程宇是不折不扣的胸控，程锦喜欢我，他为了讨好程锦，便自然也收敛了不少。我一遍一遍地翻看着聊天记录，有我和他的，也有我和程锦的，有之前的，也有最近2天的。看的时候，我感觉脑海中一片空白，有的只是极度的冷漠。程锦喜欢我，程宇跟我是闺蜜，哈哈，世界上恐怕再没有比这更可笑的事情了。曾经亲手将我毁灭、碾至哀土的人，现在却口口声声说着爱，胃部一阵翻滚。那些厌憎的情绪似乎要化作实体从我的身体里喷涌而出，那些痛苦的记忆翻腾上来，我蜷成一团，一边咬牙啜泣，一边放声大笑。程锦爱我，程锦向我道歉，程锦想和我结婚，程锦。最开始我只觉得不可思议，震惊之余便是恶心和恐怖。我想逃，想离这对兄妹远远的，最好这辈子再也不用和他们接触。可是这一秒，我改变主意了。凭什么我要逃？明明做错事情的是他们，为什么痛苦的人却是我？凭什么10年后他们能心安理得地说着爱，而我却依旧要受着过去的折磨，在无人的房间里放声大哭？不应该是这样的。犯错的是他们，该痛苦的是他们，应当饱受折磨的是他们。我不应当逃避，我应该把曾经受过的一切都还给他们。程锦不是说他爱我吗？那就让我看看吧，他为了这爱能做到什么程度。一丝扭曲的笑容渐渐爬上了我的脸庞，我笑得浑身都在打颤。过了许久，我终于再次拿起手机，点开和程宇的聊天界面。我没有回复，只是按下了截图键，从黑名单里将程锦放出来，然后把图片发了过去。程锦几乎是秒回：小鱼又跟你胡说八道了，他性格就是这样，没有恶意的，你别和他计较。宁宁，你别生气，在我眼里你就是最好的。小鱼说的那些实习生，我看都不看一眼。你就是因为这件事才跟我生气的吗？明天我就让小鱼跟你道歉，你别气了好不好？好不容易加了回来，程锦噼里啪啦打了一大堆话过来，我直接点了屏蔽，随后漠然地将手机扔到了一旁，心脏跳得很快，像有一团黑色的毒焰在烧灼着，但我脸上的笑容却越发甜蜜。程锦，你可一定不要让我失望。第2天醒来一看聊天框，程锦发了300多条消息，全是道歉和求复合的。程宇也发了几十条消息，开始是愤怒地质问我怎么能跟他哥告状，到后面就蔫了，可怜巴巴的道歉，显然是被程锦骂了一通。最后一条消息是他说想当面跟我道歉，约我到一家咖啡馆见面。我想了想，答应了。到了咖啡馆的时候，果不其然，程锦也在。他自己约不到我，便让程宇把我约出来。我刚走进咖啡馆，程宇就亲亲热热地贴上来了：宁宁姐，你怎么来得这么晚啊？这家咖啡馆出了新品，我给你点了，你试试味道。哎呀，你今天这件裙子怎么回事？款式好老套，穿上去显得特别土。程宇话音未落，我直接抄起桌上还冒着热气的咖啡，对着他迎头泼下。啊，周宁，你发什么疯？程宇面目一下变得狰狞起来，正想破口大骂，身后的程锦却直接打断了他。小鱼，不要忘了你今天是来做什么的。程宇不敢置信地转头看向程锦，哥，你没看到明明是他莫名其妙发疯泼我一身咖啡的吗？
程锦面容冷峻地看着他，不容反驳地命令道：“向宁宁道歉。”程宇眼眶逐渐通红，盈满了泪珠。他不敢相信，一直以来最宠自己的哥哥，竟然逼自己道歉。可他明明什么都没有做错，明明是他被泼了一身咖啡，被整个咖啡厅的人围观指指点点，凭什么让他道歉？可程锦的表情冰冷道，仿佛他今天不道歉，从此以后就再也不让自己这个妹妹一样。最终，程宇噙着泪，心不甘情不愿道：“对不起，我不应该那么说你。宁宁姐，你原谅我，跟我哥和好吧。”他眼中写满了屈辱，一如当初的我，明明什么都没做错，却被逼着在大庭广众下给欺负自己的人道歉，这种滋味不好受吧？可是他所承受的，连我当初的1/10都不够。程宇当初不过是凭着有程锦为他撑腰，可现在连程锦都不站在他那边了，他拿什么跟我斗？我心里浮起一丝快慰，但很快被更多的仇恨压下。程锦巴巴地看着我，希望我在收到程宇的道歉后能既往不咎，跟他和好。可我脸上依旧一片寒霜。说完了吗？说完我走了。我毫不犹豫地转身。程锦慌了，连忙追出来要拉我的手。宁宁，别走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是我有哪里做的不好吗？只要你说出来，我一定改。我看着他，脸上浮出一抹恶毒的笑意。程锦，你真的不记得自己当初做过什么了吗？我看见程锦脸上的表情一寸寸的冻结，他像是忽然被赤身裸体的扔到了冰原上，整个人止不住的颤抖。程锦望向我的目光满是恐惧和绝望。宁宁，你全都想起来了？问出这句话时，他就像一个等待审判落下的死刑犯一般。我没有回答，只是一把将自己的手从他掌中抽出，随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我必须搞清楚自己到底是怎么和程锦搞到一起的，否则午夜梦回，我能把自己呕死。我翻遍了手机里所有的 app， 终于在淘宝的收货地址里找到了些端倪。收货人的名字明晃晃地写着叶宁宁，可我是周宁。叶宁宁是谁？我想起这些天程锦每次都叫我宁宁，我原以为这是情侣间的爱称，可难不成他叫的是这个叶宁宁？我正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，忽然收到了一条信息：这周别忘了来医院复查。拜周医生，抱着好奇的心，我来到了那家医院。你男朋友没有陪你一起过来吗？怎么，你们吵架了？周医生是个40来岁、相当和蔼的中年女大夫。以前她每次都会陪着我一起来吗？我轻轻问道。周医生诧异地看了我一眼，有些担忧道：小叶，你该不会又失忆了吧？失忆？我立马抓住了重点词汇，我之前失忆过。周医生更加惊讶了。废话，不然你干嘛来医院？不就是过来复诊，看脑那种快消的怎么样了吗？从他的话语中，我终于拼凑出了一小部分真相。1年前，我浑身鲜血淋漓地被送来了这家医院。当时送我来的就是程锦，他自称是我男朋友，说我是在和他吵架的时候一不小心摔下楼梯。我受的伤不算太重，至少不危及生命。但不幸的是，摔下来的时候撞到脑子了，中度脑震荡。等我醒来后，直接失忆了。程锦在我住院期间衣不解带地照顾我，那之后更是不离不弃，一直陪在我身边。每周他都会过来陪我复诊。医院里许多医生护士都羡慕我有个痴情的男朋友，只有每次给我检查的周医生不这么觉得。他说他总觉得我和程锦在一起的时候显得郁郁寡欢，他怀疑过程锦是不是暗地里家暴我。我当时受伤并非摔下楼梯，而是被家暴了。他也曾趁着给我检查的时候偷偷问我男朋友是不是对我不好，但当时我否认了。我面带忧愁地跟他说程锦对我很好，但我自己不知因何很排斥他的接近，看到他就下意识的恶心反胃。我说有时候我真怀疑自己失忆前和程锦是不是情侣关系，明明我已经很努力去喜欢他了，可看到他的时候还是下意识地心生厌恶。程锦似乎也能察觉到失忆的我对他极其排斥，但他依旧默默包容，始终如一地对我好，这也让当时的我越发愧疚。从医院里出来后，我如释重负，果然我从来没有喜欢上过程锦那种人渣。我就说嘛，除非脑子坏掉了，不然我怎么可能跟他在一起。很显然是程锦在我失忆时趁虚而入，假装是我男朋友，而失忆时的我傻傻被骗了，甚至最后答应跟他结婚。即使是在失忆的时候，我的身体都本能的厌恶抗拒着程锦。我从未爱过他。不过失忆也就是这1年里才发生的事情，更往前的9年里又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程锦会忽然爱上我？我的失忆又是怎么一回事？以及叶宁宁这名字又是怎么来的？我有些恍惚地往自己的住所走，刚走到小区就吓了一大跳。程锦不知什么时候又找了过来，此时就跪在小区门口，来来往往的人指指点点，他也全不在乎。也不知道跪了多久了，我漠然地从他身边走过，程锦一下抓住了我的衣角，他声音带着一丝哀求：宁宁，别走，我求求你，给我个机会好吗？我知道自己不应该趁着你失忆乘虚而入，可我只是太在乎你了。一想到你会不喜欢我，一想到我之后的人生将没有你的存在，
我就痛苦到恨不得直接死掉。我直接粗暴地打断了他的话语，那你就去死吧。究竟怎么做你才能原谅我？至少给我一个再追求你的机会。程锦卑微地祈求着。好啊，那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我对着他绽出一抹艳丽的笑容。明天的这个时候，我要看见你和程昱一起跪在这里。边磕头边说对不起，我错了，能做到吗？我原以为就算程锦恋爱脑做得到，以程昱的脾气也是绝不可能答应的。可第二天下午，我居然真的看到两个人跪在小区门口下跪磕头。程昱脸上肿起来一大块，看样子程锦前一天打了他，怪不得他会同意。我没想到程锦居然真能为了我做到这个地步。以前程昱是他放在心尖上宠着的妹妹，别人哪怕跟他说一句重话，被程锦知道了，都少不得一顿挨打。可现在为了我，他也能将自己的妹妹当草芥践踏。正是下班的时候，小区门口人来人往，所有人都清清楚楚看到了程锦程昱下跪磕头的狼狈模样。不少人围成一圈指指点点，还有人拿出手机录像的。你们说这两人犯了什么事了呀？怎么在这里磕头认错？该不会是渣男出轨小三被原配罚了吧？谁知道呢？要没做什么亏心事，哪里会落得这种下场？要我说，他们就是想火。现在的人为了能火，什么都做得出来的。恶意、嘲笑、鄙夷纷至沓来。程昱脸涨得通红，他想要立刻离开这里，想把这些口无遮拦的人嘴巴撕烂，想告诉他们自己没有做坏事，是那个叫叶宁宁的女人不讲理。可是他不敢。昨晚程锦狠狠教训了他一顿，甚至有生以来第一次打了他，还说今天他如果再敢作妖，从今以后就不认这个妹妹了。明明哥哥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明明哥哥以前最宠自己的。自从那个叫叶宁宁的女人出现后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对，都是那个老女人的错，要是她不在了的话。两人足足跪了1个多小时，眼看着周围的人已经看足了热闹，渐渐散去了。我终于姗姗来迟，打完了巴掌，是时候给柯甜枣了。我笑意盈盈地把程锦请回了家里，还亲手给她做了顿丰盛的晚餐。饭后还当着她的面，把她从所有通讯方式的黑名单里放了出来。程锦受宠若惊，小心翼翼地问：宁宁，你终于愿意原谅我了吗？我模棱两可地笑道：看你以后的表现了。程锦以为这样我就会原谅他了，可那天之后，不管他给我发什么消息，我一次也没回复过。过了整整1周，他终于开窍了。程锦给我发来了一张自残的照片，照片中他的手上用刀割出了好几道深可见骨的伤口。收到照片的第一时间，我就发了个笑脸的表情包过去，然后若无其事地和他聊天。今天中午你吃的什么呀？我点了外卖的意面，一点也不好吃。我仿佛没有看到那张自残的照片一般，仿佛我们还是亲密无间的情侣一般，开开心心地和他聊起了最近发生的琐事。程锦沉默了许久，可他最后还是回复了。中午比较忙，还没来得及吃饭。我知道最近新开了一家餐厅，味道不错，晚上我们一起去吃好吗？好呀。一整个晚上，我都表现得温柔体贴，和程锦言笑晏晏，亲密无间。可到了第二天，无论他发什么消息，我都不再回复。程锦终于明白了那句“看你以后的表现了”是什么意思。我恨他，刻骨铭心的恨。只有看到他痛苦，我才会快乐。那些伪装出来的温柔面具，不过是哄骗他饮下毒药的诱饵罢了。可是他已经爱我入骨，即便知晓是毒酒，只要是我奉上的，他依旧会一饮而尽。他只能如此，饮鸩止渴。为了我那伪装出的片刻的温柔，他开始疯狂地虐待自己。大冬天泡在冷水桶里，刀子在身上刻下密密麻麻的痕迹，特意请一群流氓混混来殴打自己。不到1个月，他身上已经一块好肉都没有，整个人形销骨立，完全看不出曾经英挺俊逸的模样。宁宁，只要你能开心一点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他用痴迷到入魔的眼神望着我，喃喃道：程锦，你究竟喜欢我什么？我终于忍不住问了出来。程锦眼中的爱意已经病态到快到疯魔的程度了，这让我觉得有些许危险。程锦顿了顿，眼中充满了怀念。3年前，我第一次在公司里见到你，就对你一见钟情了。你身上有一种特殊的美，一种极致的纤细和脆弱，像是被扼住了脖颈的天鹅，被捏碎了翅膀的蝴蝶一般破碎的美。看到你的第一眼，我就发誓要永远保护你，让任何人都无法伤害你。你说3年前，我万分诧异地看着他。你说我们的初次相遇是在3年前，我又重复了一遍。是啊，怎么了吗？程锦有些奇怪地看着我，随后他神情一暗。我知道我这些年的追求给你造成了困扰，但我这次是真心悔改了。宁宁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不会再像之前那样采取强迫的手段了。不，等等，我打断了他又一次的深情告白。你给我从头说清楚，我们俩这3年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据程锦的说法，他和我叶宁宁是在3年前初次相遇的。我应聘进了程家旗下的一家子公司，而他当时正好被派来历练，只一眼他就爱上了我。但不知为何，我总是对他避而远之，甚至时不时还会表现出厌恶排斥来。
霸道的程少爷哪会管这些？他生平第一次有喜欢的人，自然不顾一切也要追到手。于是他开始像个毛头小子一样，展开了疯狂的追求。这些追求的手段，除了送花、送钱、送珠宝首饰外，还免不了拿权势强压人。比如我原本应聘的是文案策划的工作，但他硬把我调为私人秘书。再比如公司里有跟我关系好，多说上几句话的同事，无论男女，没多久就会被他开除掉。好不容易打成一片的同事，一个个开始疏远、恐惧、厌恶我。我又一次陷入了孤立无援的境地，又是拜他所赐。我终于忍无可忍，提出辞职，并且很明确地告诉他，自己就是死也不可能爱上他。于是程锦决定用强，他要晕了我，然而将我非法囚禁在自己的别墅里。在被囚禁了整整半年后，精神濒临崩溃的我选择了跳楼自杀。程锦原以为自己会永远失去我了，但没想到我不仅没死，甚至还因为伤了脑袋失忆了。程锦欣喜若狂，他编出来一套谎言，谎称自己是我男朋友，我是因为吵架不慎摔落楼梯才失忆的，一骗就是整整1年。只是他没想到我会在婚礼前夕恢复了这3年的记忆。宁宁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只是第一次有了喜欢的女孩，不知道该怎么追求，以后我再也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事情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程锦低眉顺眼的哀哀恳求着，我却是每多听一句，面上便多冷上一分。原来如此，真可笑啊！我以为这些天程锦的自虐是在为中学时对我做的一切而赎罪，但原来他甚至没认出我，他完全忘记了那个被他羞辱3年、毁掉整个人生的女孩。对我而言，那段至暗至痛的时光，于程锦来说，不过是无聊时小小的消遣罢了。他转头就能风轻云淡的忘了，甚至于到了后来，他还能再爱上我，还能恬不知耻地追求我，并打着喜欢的名义继续对我施加伤害，把我好不容易有一点起色的人生再度毁灭掉。有那么一瞬间，我甚至起了一丝疑惑，难不成我上辈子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情，这辈子程锦投胎就是专门来祸害我的不成？胃部忽然一阵翻滚，捂住肚子，我忍不住一声吐了出来。程锦，你真让我恶心！我退后了几步，擦干净嘴角。你难道不好奇，为什么当初对于你的追求，我避如蛇蝎？我脸上带着嘲讽的笑容，因为我们的初遇从来不在3年前，而是10年前。程锦，你还记得当时程宇有一个舍友名叫周宁吗？程锦的眼中有一丝迷茫，但渐渐的，那丝迷茫如裂纹般慢慢破开冰面，露出里面的惊骇、惊慌、无措、不敢置信、痛苦、自责，最终定格在了深深的绝望里。这一次，程锦终于无法再开口求我原谅他，他犹如一只笼中的困兽，绝望地抱住头颅蹲了下来。他发出了宛若幼兽的哀鸣，而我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这天夜里，我做了长长的梦，在梦里，我似乎重新走过了这漫长的10年。高中业后，我开始四处打零工维持生活。后来，我有幸遇上一位慈祥的老人家，他的一双儿女几年前车祸去世了，家中便只他孤身一人。他见我可怜，便收留了我，让我管他叫奶奶。2个失去亲人的人重新得到了家的温暖。奶奶替我改了名字，随他姓，叫叶宁。但因为老人家有些结巴，登记的人便听成了叶宁宁。后来，老人家掏空了半生积蓄，让我继续学习。我通过成人高考，终于考上了一所不错的学校。毕业后，我进了本市一家还不错的公司，但我万万没想到，那居然是程家名下的公司。更没想到的是，程锦居然缠上了我，但他似乎没有认出我，毕竟我改了名字，容貌也与中学时有了出入。我恨他入骨，当然不可能答应他的追求，但碍于当时自己真的很需要这份工作，便暂时的忍气吞声。可没想到，他还是如同高中时那么霸道、残忍。之后，我又遭遇了囚禁、失忆，在之后，便是10年前的我穿越到了这个躯壳里。梦醒后，我第一时间回到了记忆里的家。奶奶已经1年半没见过我了，她不知道该有多担心。推开门的那一刻，我心里满是忐忑。奶奶她果然苍老了许多，原本只是半白的头发已经全白了。看到我，她先是一怔，然后挥起了手中的拐杖。你这个不孝孙，你跑哪里去了？你整整1年多没有回来，你跑哪里去了？然而拐杖还没挥下，眼泪先从苍老的双颊流下了。奶奶，对不起，我以后再也不离开了。我哭着抱住她，告诉了她这1年来发生的事情。当然，隐瞒了我穿越的部分，也简略了一些程锦不做人的部分。我不想让老人家太过担心。回来好啊，回来就好啊。奶奶老泪纵横，我们离那些坏人远远的，就咱们2个好好过日子。奶奶，你放心，我心里有数的，以后我都不会再离开了，一直陪着您。我这样宽慰他，但心里却暗暗说了句不够，还不够。相比起我受过的痛苦，程家兄妹得到的惩罚还远远不够。那日程锦程瑜跪在小区门口的视频，不知被什么人传到了网上。程瑜是网上有名的大 V， 靠着炫富圈了上百万的粉丝。视频一出，立刻上了热搜。
各种恶意的猜测和网暴落到两人头上，程氏集团的股票都因此暴跌。按理说，以程家的势力，想压下热搜易如反掌。可我给程锦发了条信息，看你的表现。于是程锦非但没撤热搜，反而召开了记者发布会。程锦在去年就正式接手了程氏集团，年纪轻轻就跻身国内福布斯排行榜前10名，又相貌出众，有着不逊于流量小生的热度。记者发布会上，他诚挚地弯下了腰。他说他之所以下跪道歉，是因为犯下了不可原谅的恶行。他中学时校园霸凌，毁掉了一个女孩的一生。他撕毁了那个女生的准考证，害她错过高考。他在那个女孩好不容易爬出低谷的时候，又一次出现，给她带来痛苦。他甚至非法囚禁、骗婚，触犯了道德法律的底线。至于他的妹妹程瑜，也同样犯了过错。他们两人都要对那个女孩深深的致歉。记者发布会的内容一经传出，全网哗然，无数网民开始围攻起了程家兄妹。程氏集团大受打击，市值不断下跌。程锦倒还好，毕竟他不是公众人物，受到的影响有限。而程瑜就不同了，作为有着100万粉丝的网红，很快他就尝到了网暴的滋味。他的私信和评论区都被挤爆了，各种谩骂、侮辱、唾弃的言论把他逼得退了网。可网民们的战斗力不止于此。由于他在视频中常常大肆炫耀自己的豪宅，很快就有人根据视频内容找上了门。他们在别墅门前刷漆，开大喇叭，无限循环辱骂他的话语。他的联系方式也被人挖了出来，短信和电话一刻都没有停过。当年他也曾在学校里大肆造谣、污蔑、辱骂我，而如今他自己亲身体会了这一切。没多久，程瑜就被诊断出了抑郁症，甚至有了自残倾向。我开始找新的工作，找工作之余，也不忘每天刷刷网上骂程锦程瑜的内容，当个乐子。这天好不容易结束了一场面试，路过菜市场的时候，我想着顺便买点蔬菜回家。可下一秒，一个疯疯癫癫的长发女人猛地从小巷里冲出来，她看起来浑身脏兮兮的，还散发着一股浓郁的恶臭。我远远看见，想要躲开，可那疯女人似乎早就锁定了我，直直朝这边冲了过来。距离不到10米的时候，我终于认出来，那是程瑜。原本风光无限的她，不知怎地竟变得像个流浪汉，浑身又脏又臭。她眼睛十分浑浊，目光痴呆，看着就不像个正常人。最重要的是，她手里拿着一把刀。我心里一惊，拔腿就要逃离。程瑜在身后追赶，发出癫狂恐怖的笑容。都是你这个贱人害的，要不是你，哥哥也不会不要我。要不是你，我也不会被骂，你该死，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，哈哈哈哈！我没命地往前跑，但面试时穿的高跟鞋终究还是在此刻出了岔子，我脚一滑，整个人摔倒在地。呲，利刃刺入肉体的声音响起，但我却并没有感觉到疼痛。程锦不知何时赶到了，他一把扑过来，把我护在了身下，血液从他的腹部喷涌而出。直到此时，程瑜似乎才恢复了几分理智。哥，你为什么要护着他？为什么要护着这个贱人？随后他又表现出疑惑的样子。哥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不是在家吗？你放心，我等会自己乖乖回家的。哥，你身上的伤口怎么回事？是不是这个贱女人干的？她要杀你，对不对？他上前想要触碰程锦的伤口，可刚碰到溢出的血液，他就仿佛想到什么可怖的事情，尖叫了几声，跌跌撞撞地跑开了。程锦脸色苍白，眸中还带着一丝祈求。宁宁，小鱼疯了，那些人对他进行网暴、人肉搜索，他一时接受不了，精神出了点问题。你不要和他计较好吗？以后我会好好看住他，不让他再跑出来的。我看着他失去血色，变得煞白的脸，一字一顿地说出了自己的答案，除非我死。程锦眼中的光亮消失了。我以故意伤害罪起诉了程瑜，但他最终并没有被判刑，而是因为精神问题被强行扭送到了精神病院。程锦那日虽然为了救我被捅了一刀，但并没有死。不过那一刀捅穿了他一颗肾脏，就算他之后恢复了，身边也会变得虚弱，且可能会引发各种后遗症。程锦将自己手中的资产大量变卖变现，用这笔钱成立了一个慈善基金会。这个基金会旨在救助那些曾经遭受过校园霸凌的人，助他们之后走出阴影，重新过上普通人的生活。在基金会的各种事宜都准备完毕后，他又一次找到了我。这个基金会是为你准备的。他看上去很虚弱，好像随时都会倒下。等我离开后，下一任理事长就是你。离开？你去哪里？对于他，我心中仍有几分 PTSD， 站得远远的，不想太接近。自首。程锦惨然一笑。虽然校园霸凌不能判刑，但我之前非法囚禁了你整整1年，是时候接受法律的惩罚了。他云淡风轻地说着自己的安排，好像我们间不是受害者跟加害者的关系，而是一对故友一般。程家的财产能捐的我都捐出去了，等出来后，我打算四处走走看看。放心，我不会再来打扰你，你可以平静地过你自己的生活了。程锦说完，有几分期待地看着我，他似乎想要从我口中得到一句原谅，可我只是默然。已经犯下的错，已经造成的伤害，无论之后如何赎罪，都无法弥补。
我永远也不可能原谅他。即使程锦现在看起来在凄惨，在做出幡然悔悟的样子，那也都是他罪有应得的。但我心中仍有几分轻松，萦绕着我数年的沉重回忆，我终于可以放下，重新开始属于自己的新生活了。程锦站在原地注视了我许久，始终没能获得那句谅解。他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再次转过身，慢慢地离去了。藏在心里最深的那句话，他终究没能说出口。我爱的女孩，祝你在没有我的未来里一帆风顺，平安喜乐。